在孙颖莎于世乒赛当中折戟之后，网友们纷纷喊话刘国梁和李隼，认为国乒应该针对着孙颖莎的教练尽快做出安排。实际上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刘国梁已经在做大胆的尝试，而且很可能已经做出了安排，指最后的官宣。我们在这一次的世乒赛当中，在混双的比赛里面，陈纪实际上担任了孙颖莎的临时主管教练。当时他带着王楚钦和孙颖莎在混双比赛当中表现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完全压制住了日本的组合，最终为中国队拿下了胜利。在国乒的教练组当中，陈纪实际上是在男队这边担任一线队的教练，平时也会多去指导马龙和许昕一些。这一次许昕都没有参赛的情况下，陈纪被临时调过来帮助孙颖莎和王楚钦。考虑到长远的发展来看，马龙和许昕淡出的可能性非常之大，那么对陈纪的工作重新做出调整安排是完全有可能的。而且最重要的在于，陈纪是刘国梁的嫡传弟子，绰号杀神的他帮助孙颖莎来进行磨练，有能力帮助孙颖莎取得更好的提升。刘国梁这样的安排可谓一石二鸟，因为由自己的嫡传弟子来带孙颖莎，毫无疑问能够更好对孙颖莎的问题进行把握，以便做出针对性的解决。同时孙颖莎毕竟是中国新生代里面最有潜质的一个，虽然没有能够在过去这2届大赛当中拿到单打的冠军，但2个亚军已经充分证明了他的实力，他毫无疑问还是未来2届奥运会的绝对核心和中国队的王牌。如果能够带他登上世界之巅，毫无疑问陈纪的声望也将大大增加。所以呢，刘国梁这一手实际上是一石三鸟，他早已经做好了准备。从目前的状况来看，肖战和马琳甚至是李隼执教孙颖莎的可能性都不会太大了。得到陈纪的帮助，孙颖莎向王曼玉和陈梦发起反击为时不远了。